新闻放鞭炮，波导第一名，第一名的波导，周玉蔻带你认识宝岛第一名店。新闻放鞭炮，波导第一名。宝岛第一名节目，这个节目呢是由宝岛联播网跟第一名店联名制作的节目，每个礼拜六的早上八点到九点为各位播出。今天呢，我们播出的是第十三集喽。同时呢，在节目里面我们还有第一名店的非常优秀的产品的不同的组合，有优惠的价格提供给大家。今天我们的经典的香菇精加上呢日本的大麦黑醋，仍然是组合，可是它加赠的产品是不一样的，为什么呢？等一下再告诉大家。同时呢，上个礼拜我们推出的是鲜肉丸跟高丽菜卷，再加上五谷的排骨酥呢的组合，受到大家的非常非常的热烈的欢迎，所以今天呢继续为各位推出这个优惠组，但是详细的内容以及等一下我们在节目里面的在家煮饭运动，今天呢要为各位神奇变化的是什么产品呢？它看起来是一个小东西，可是它却可以千变万化啊！为我们来进行这样的一个魔幻之手的呢，就是在我们现场的第一名店的总经理王维君喽。维君早 ，Coco 姐早，各位听众大家。好好，非常欢迎你哦。这个维君在我们节目里面呢介绍了很多他自己从金融的领域啊进到了这个那个时候是香菇丸集团嘛，对，然后就在第一名店啊，那现在看起来他是非常的这个 enjoy 喜欢他的工作，因为呢我们看到很多都是他自己的这个经典的转变出来的产品。今天节目的最后他要告诉这个我们的听众跟观众朋友，怎么样用第一名店的万能醋加上牛奶，就可以做出自己的这个手做的 cheese 耶。而这个 cheese 你可以看着它就变化了，这是多神妙的一件事。不过对王维君总经理来讲呢，在第一名店的工作其实是相当程度的一个历练哦。上个礼拜你很多人都很心疼你，说你中间因为太累了还住院四十几天。对对对，生病了是不是？好，你在香菇王你第一天上班的时候那个职务是什么？因为那时候就是只有王太还有王董还有另外一位业务长辈姐姐，然后她也是我们的远亲这样，然后还有会计，所以大概还有送货员，就是开始就是五个人吧。所以那时候董事长是用直接销售香菇精做说明会的概念，所以其实我就是看着父母亲他们去办说明会，然后或是我们接电话，那就是出货这样。那其实因为初期进去，其实我也真的第一个对客户不熟，第二个完全不知道怎么做销售，我只知道我们家用这个香菇精，就小时候我们都有喝这样。可当你要介绍的时候，你就只能看着父亲在跟客人沟通这样。那所以那个时候应该就是做包装，就是学习出货的时候怎么打包这样子。对对对，因为他们当时都是一箱香菇精大概十套这样子。对，那已经二十多年前，他们就不是像现在打包的那种包装都是非常的容易，都是很传统的那种。对对对，所以那另外就是对于那个产品的价格，就是要记住，因为我们是做直接销售的话，就是会员有分等级这样，它可能是健康之友或是基本的会员这样，还有是代理商或经销商。我记得那时候董事长就他有很多很多那个文宣，还有那种健康人的那种就是早期的那种杂志，就是讲很多从日本生产业就是提供的一些日本的香菇的好处这些文章，然后翻译成中文这样。那董事长就叫我要看啊，然后甚至我的阿姨就是我妈妈的双胞胎妹妹，她是一个老师，所以我们就是亲戚朋友都一起
喝这个，然后大家都有自己的心得，这样、对，其实就是一个见证分享。那董事长很喜欢，就是把他的好东西就先从自己圈子的亲朋好友开始介绍，这样、对、所以我其实就是有点像在家里面的一个，就是一个简单的角色，这样，对。所以那时候因为不太知道做什么，所以其实常都被骂，这样。董事长骂你？对，董事长也会骂我，我妈妈也会骂我。妈妈也会骂你？妈妈不是很会骂？他们可能是就是碎碎念啦。那因为你在银行上班，其实就不可能有家人一直打电话来跟你念什么，你是被老板。其实我们当时在外商银行，其实比较没有那种好像传统那种就是管理的方式不太一样，这样、对，所以就会冲击比较大，那样，所以那时候就有就是就一点点就有点沮丧，就说哎、好像什么事都做不好，这样。其实这个在台湾很多一个二代接班的企业，其实像你这样的蛮多的，你知道吗？对不对？不管是饮食业啊，或是像你们家的这个这个代理销售食材啊，或者是其他的产业嘛，那中间呢，当事人要历经一些心灵的挣扎跟一些食物上的考验嘛。那你究竟学到了什么？大概进来香菇王多久了，你就会发现哦，跟过去的银行的领域完全不一样。而且你应该可以体会到你的父母的这个生涯当中的创业的内涵，应该也感受到了以前你在旁边看不一样的情境，对不对？对对对，因为后来董事长还有王太太都会去日本，就会去工厂生洗，就是生产业的会馆，那我也会跟着去，这样。那其实我完全不会日文，然后、对，不会日文嘛，然后可是我们公司有一个林副董，他也是董事长的堂兄，他已经过世了，这样。他日文非常好，他应该是小时候七八岁就是日文，他们就是受日本教育，这样、台语日文，对，所以我其实跟林副董在一起沟通的时候，他非常乐意教人，可是他也是非常的凶，因为都是那种日本教育，所以有时候我有一些事情跟他讲一讲，哦，他也好，就是那种传统的，对，那他是一个非常乐意指导你的。是一个长辈，这样，所以我很尊重他。那他去日本的时候就协助王董翻译，然后我就看到，就是他们就是非常认真，完全就是日本精神，在我就看到我父亲跟就是林副董，就是对于这个日本的产品还有跟日本沟通，虽然我不能明白他们在讲什么，但是透过翻译我也感受到说董事长对于他自己产品还有代理到台湾，他如何去跟当时的社长就是说明他的进货的量啊，然后销售的量，这样、对对，甚至就带他来邀请他来台湾参加各式各样的说明会，这样。所以我是在后期很多老照片看到王董有好多好多的说明会，这样，可能以前我都没有去想太多，这样子。对对对，你去日本你住过他们那个森集团的那个以香菇为主的，因为他在1990几年的时候，他们那个就是真的就是吃那个香菇大餐，然后他们有温泉嘛，他们叫泡灵之浴，然后还有郊外有一个就是像茶园，森就是那个香菇茶园，就是吃的全部都是跟香菇有关的，烤香菇啊，吃香菇，所以然后住的环境是很好，所以。董事长在之前也有带着别的客户，那我是出差的关系，这样。哦，好有趣哦！听说他们还把那个香菇都做成了 omiyagi 哈。对，日本人对于香菇的喜爱，我觉得真的是，一直到现在，我觉得他们对这个香菇的重视，真的远远超过全世界吧。我觉得，因为台湾的香菇的用法就是大家切片，或是煮汤，或是一些现在可能比较多元。日本的香菇因为有香菇、香杏、金针菇、五菇，或是还有杏鲍菇，甚至有非常高档的就是天白冬菇，然后还有红喜菇，所以他们做成的
调理食品，甚至有香菇面、香菇茶。嗯嗯，对，那就是董事长的产品，其实我们很多远亲近邻都有用过，甚至很早期的这样子。对，嗯、好，我们那慢慢的在我们的新闻放鞭炮，宝岛第一名节目。播出啊，到今天第13集，大家开始知道了第一名店呢是怎么样蜕变成为今天在台湾非常重要的一个这个食品的这个代理跟销售的一个集团呢。一开始的时候其实是只有香菇精哈、嗯，对不对？然后呢，董事长呢，其实哈、一开始他的。工作呢是从彰化银行的基层，所以他们父女两个人的这个生涯的第一个工作，当然他早年他做过工友，有没有这个高中毕业啊、这个还没当兵以前去做台中汽车材料、汽车材料行的工友、然后当完兵之后，人家老板还叫他去做工友，他觉得这个不行啊，我就去考这个彰化银行的那个小行员，他是彰化高职毕业。然后呢，考上了之后呢，就分发到台北来了耶，哈，对不对哈？到台北的城中分行，城中分行其实现在还在，就在重庆南路那里啊。所以那个附近所有的店家，后来呢都变成王一郎董事长的这个朋友，因为他做行员嘛，对方都是他们的客户。其实银行的训练就精准啊，每一毛钱都不能出错啊。对，我们那时候我做柜台。柜台其实就是收钱，然后因为柜台要面对客户，我们美国银行台北分行的客户其实是公司户，就来的都是像台塑企业啊，或者其他的外商公司，那所以处理的账务和支票上面其实都很要求，就是每天下午3:30结账的时候，多一块钱少一块钱，不是自己赔或自己，就是要写下来，然后所有的柜台的同事就是。因为要收钱箱，要一起把它收起来，然后再送到大金库，所以那个流程就是，只要你没有凭账，大家都得等你这样。对。所以你就是要很小心，你每天在收钱算钱的时候，你宁愿做得慢，可是你要做正确，免得你后面在查的时候。所以有几次我们因为很容易紧张，然后会算错钱，然后要是有。平不平的时候，我们写完之后，第二天就已经有一个默契，就是你就要买饮料什么送大家，就是一个感谢大家等候你，然后你的那个主管啊也都是很辛苦，因为你可能因为大家以为3:30结束之后柜员都没有事，事实上很多事情3:30以后事情更多、啊。我还听过那个有的银行为了那一块钱呢、啊，少一块钱可以早一个晚上啊。就要把它找出来，有啊、这个才能够下班。很印象很深刻，那时候我奶奶已经就是身体非常不好，然后 我做柜台，那我好像找钱给人家，相反就是27000，还是就是变成70000，而就是一个相反的数字。就因为他们在抓账的时候，就是你只要数字可以除以9，除得进的话，表示是账务上的可能是颠倒或什么这样。所以那时候。就是看那个我的主管那个 cash 部门的老板，就是看那个监视器，这样一直看，就是你数的那个，后来我们还去跟客人说对不起，这样子，所以我就印象很深刻。那就是老板就帮我跟客人道歉啊，因为他家里刚好有点就是事情这样，所以我也觉得很感谢当时美国银行的，就是。老板啊还有同事这样。所以这个训练让你到这个回到爸爸妈妈的香菇丸集团，其实应该有一个非常这个谨慎的，然后注意细节的，对，追求每一个完美的这样的训练嘛。其实要做食品的这个行业哦，那非常非常非常困难的，因为它每一个产品都跟呢、人的生命有关的，对不对？你要负非常非常大的责任啊。那这个今天呢，我们呢，在节目里面，一方面哈，谈一谈王维君怎么样从基层的香菇王集团里面的销售人员开始训练，后来呢，香菇王集团变成第一名店嘛，然后你是最资深的，你是客气了，就资深了，就做了第一名店。还有几个，因为董事长。他过去做航空业啊、证券业，还有
他的直销，他其实有几个跟他一起的他的秘书或是业务人员，他也有请他们加入我们第一名店，这样，所以他们都是成为就是第一线的这种业务，这样就是接待客户。我觉得王董非常重视那个接待客户这件事，所以我们学习到怎么认识客户，然后还有一个认识商品，因为我们商品的产品就是比较多元了，这样子。对，对，这个非常非常的细节，但是。后来发现原来这个王总经理在美国银行的训练，其实让你对于这个繁琐的细节其实已经有一些这个工作性格上的这种磨练的机会了嘛，对不对？我们等一下再来看一下怎么样，这个一个年轻的王维军在爸爸妈妈都是他的同事跟主管的情况之下怎么样历练自己在职业生涯上的领导力，这个是非常有意思，而且也是一段生命成长的过程啊。今天呢我们仍然提供给大家优惠组合，不过你们今天的香菇精加上大麦蜂蜜黑醋的赠品啊，今天改变成香檬原汁了，为什么？对，因为其实现在夏天到，然后我们公司也会找一些跟台湾有关的这种农特产品。嗯，那个香檬原汁是因为董事长在2年前嘛，他看那个电视节目，就是日本的冲绳的老人，就是长寿是应该是世界有名的。嗯，那他们的头脑啊，即便他们就是这样都已经驼背，可是他们的头脑很清楚，所以他们就有研究到说香檬的这个果实里面有一个穿成皮素，这个对于这个预防阿兹海默啊或是失智症，他们有一个很精准的研究，所以董事长就发现这个预防老化的话，从营养开始的话可以去找一些独特的。好，各位这个听众跟各位观众朋友，今天呢香菇精的组合加上日本的大麦黑醋啊，这个这是从我们节目一开播就有这样的一个优惠组合，过去都是送这个肉松，那个是李登辉总统生前觉得非常好吃的，而且这个那个肉松没有加其他的什么豆粉啊，这个其他的元素。但是今天推出的香檬原汁，嘿，各位，我今天早上才喝了香菇精跟香檬原汁1+1，然后再加上开水的组合，好好喝哦。而且它还可以原汁喝耶，等一下我们再告诉你这个香檬原汁还有哪些这个可以演变成的这个饮料啊。所以今天新的这个赠品是香檬原汁，你还是要打一样的电话，3000块的组合。今天的赠品呢是这个，特别是你这个家里面如果有比较注意到这个脑子要更灵活的这个长辈的话，那香檬原汁呢这个王一郎董事长他做了非常多的研究之后发现，而且他等一下我们要讲他怎么样把他这个在台湾给开发出来哦。好，我们的优惠的产品的电话号码，我们两个人上个礼拜讲了台语，然后我妈妈一直笑。但是我们两个讲的是标准的，因为我有问电台的台语老师，他说空吧空吧空空空空李一一三八八，咦，标准空吧空空李一一三八八，马上回来。那刚才提到了这个董事长在寻找这个不同的产品跟食材的精神，他的每一个故事都好有意思哦。那上个礼拜的这个彰化肉丸，对不对？对，是在长荣航空公司的贵宾室吃人家那个骂完很好吃，结果就去找寻线找到这个香檬原汁，原来是真的。他看电视觉得这个对脑筋可能会有一些这个衰弱的状况的这个比较高龄者可能会有帮助的香檬原汁，他看到之后他去找原厂的东西吗？他看到之后人家是日本的嘛，对，所以我们真的就引进了一批就是限量的香檬原汁的，就日本人日本的产品。对对对，那真的很贵，所以其实你喝没下去就是你要告诉他健康这样子。那后来进了之后，因为它的效期就是比较短的，所以其实就进了一批之后就没有再进了这样。那因为这几年其实董事长就是像我们台湾的高龄的情况也很开始一直明显的
就是很多这种关心老年的话题，所以加上董事长在两年前就认识以前的那个胡中医胡署长，现在是农业部的次长。对，他在去年的时候，当时他是农委会的，对对对对，署长。对，那董事长之前都跟他，因为在 COVID-19 的时候，董事长帮忙就是社团啊、企业家一起来义卖那个台南的这个芒果，所以他们两个的关系就是开始有蛮多的互动这样。那老实讲，王董很就是体恤小农，所以他在我们在今年胡署长他就是又有机会认识到我们介绍一些台湾的农特产品。那这个屏东的香檬原汁，就是他介绍给我们，就是因为日本的这种香檬其实产量也很少，那它的里面有那个健康的这个穿陈皮素，只要能够从台湾的这个屏东的果实里面萃取出来，然后把它加工成一个健康的，甚至可以外销到日本的话，也是胡署长还有王董这边就是可以来研究一下台湾的一些农产的企业怎么样做优化。那我们就自己来先进来，就是自己买进来介绍给我们的客人这样。所以香檬原汁原来就是屏东就是这样的香檬原汁，类似那个冲绳的或是日本的原来的香檬年。对对，它是台湾的原生品种。哦、是、啊。对，那这边是扁食柠檬，它的原来的这个柠檬产品是扁食哦，这个这个扁平的扁食食食果实的食，是这是纯原汁，原来就有的。对，在台湾，台湾原生的香檬，香檬对对对。那这个怎么做成原汁？它这个是有就是屏东的这个永信的这个果它是一个蔬果运销合作，所以我们台湾自己开发的就有香檬原汁，然后第一名店发现了原来我们有这样的一个好的产品，对，我们就是介绍给我们的客户。那其实它是碱性的食品，所以因为王董一直在介绍香菇精嘛，那香菇精的喝法真的很多种，所以我觉得现在越来越多元，就是它除了搭配水、搭配牛奶，还有搭配我们的大麦蜂蜜黑醋之外，其实这个东西我也自己喝喝看，我会觉得香只要香菇精的味道比较浓的话，其实加这个会感觉上非常的自然跟顺口。对，这个对我这个比较懒惰的人来讲，这个反正原汁嘛，就打开就可以喝。那你平常在家里要自己做柠檬汁还挺麻烦的，而且这个 C 很多。对，所以今天呢，我们推出的香菇精加上蜂蜜大麦黑醋的组合还是3000块钱，但是肉松改成了香檬原汁，各位可以把香檬原汁跟香菇精一起这个组合来喝。然后这个香檬原汁呢，其实跟蜂蜜在一起那简直是绝配。像日本人的香檬汁啊，就是一种柑橘类的，它其实原汁还可以做什么，就是直接沾一些料理就是你要点柠檬的味道。他们日本人喜欢就是生鱼片也会沾酱油，也会沾这种柠檬酸的东西。是好，今天呢推出的这个赠品呢，其实也是我们第一次在节目里面介绍的第一名店的这个产品这个销售的产品。我们今天呢一方面请这个维君告诉我们大家在第一名店怎么样学习到领导那而且怎么处理这些繁琐的东西但是在家煮饭运动自从你发起之后，我们在节目里面要继续的来介绍。所以今天你看在现场有这么多东西主要的还是因为我们今天有一个非常特别平凡的产品，可是它可以非常的美妙的来变化出呢不一样的这个食品那就是万能醋，对不对？今天要告诉各位怎么样用万能醋来做出不同的这个品项那可是我们还要介绍的是，今天除了香菇精跟大麦黑醋加上这个赠品香檬原汁之外，上个礼拜我们推出的这个高丽卷跟那个鲜肉丸跟那个鲜肉丸五谷排骨酥好像
很受到欢迎，对不对？对，因为我们上次讲到说我们的高丽菜卷它的这个实在，还有我们有得奖的这个鲜肉丸，好，那另外就是我们自己亲自就是自己做的这个天渠的排骨酥，还有经过按摩的这个猪肉去做出来的这种健康的排骨酥，其实这一系列都是我们天渠猪的产品。这样，那董事长他就是延续着他去追求他的那种高标准，就他的自己养的一头猪，他希望他每一个部位都可以用到一个非常好的经济效应。像他一直，我记得两周前吧，应该是两个礼拜前，就是董事长突然就因为我们每个月都会有一两次的屠宰，他就特别交代我们负责的这个屠宰的同事，就是去联络那个屠宰场，就是你这一天屠宰的那个，因为我们是80头的猪，就会有80副的猪肝。他说要把它新鲜的留下来，然后他要新鲜的来做。然后那天星期天，我们家就拿到五份很大的那个猪肝，真的是如临大敌，因为新鲜的耶。对，新鲜的。对，因为猪肝保存真的非常的辛苦。我记得，你只要没有马上处理的话，其实就很容易就坏掉了。对，那它又是天渠猪，这么健康的，就是干净的猪，所以王董那时候就说要来煮猪肝汤，要来煮什么？那因为我在家，我妈妈现在比较没有在煮东西，那我们家就是没有人会做那个，可是我就董事长就说他要吃这个，他要吃这个，然后我就说好好，然后他就口述跟我讲怎么做。可是光处理那个洗这个猪肝啊，要把它，其实我还真的去上网去看一下，大概看了三个厨师的那个 video 这样子。对，总共煮了3次猪肝汤，王董才满意。这样，第一次就说太老，第二次又还是太老，这样。所以你就觉得王董的精神就是他要做就要，他连吃东西他也要跟你讲他要怎么做怎么做怎么做。对，追求卓越哈，然后这个不达目的绝不罢休，然后第一名。这就是他的工作的精神。连你们在家里面要猪肝要那个变成一道饮食，也是一种企业的精神呢。后来那天就打算发动，就是讯息，就是有一些同事，就是也分享给他们回去，然后还有一些客户，这样就很新鲜的吃到很健康、很干净。因为外面的猪肝你真的不知道他们是病死猪肉或是怎么样的这样。那我们的猪肝是，而且猪肝是补血的身体。就是食物这样。你们那个第一名店有好多有趣的故事。原来你们家的在台中的那个气作的那个猪场是有固定的时间要屠宰的啊。对对对，因为它一年大概2000头猪，那从小猪开始一直到大的话大概就是7-8个月，然后120公斤这样。那其实它是人道饲养的，那你通常就是养猪农就是到拍卖市场把它卖掉。那因为我们是气作，所以这个全部的天渠猪我们就会留我们需要的部位，去做比如说像好事多的一些通路的需要的食材，或是我们这些刚刚开发出来的这些，所以它等于是我们的就是像产品一样。只是它是一个要去研究开发，所以董事长经常在看各式各样的美食节目啊，或是一些他就会说他只要在家里面看到的话，就是赶快录下来，赶快拍下来这样子，然后说赶快去了解一下他们这个公司是，或是这个美食的节目是介绍的是什么这样。那我们就马上就开始去查询这样。对，其实这个新闻放鞭炮报道第一名节目啊，有点像这个挖矿一样的，去了解王一郎董事长他个人啊，开始做香菇王集团。然后呢，他的这个太太当然一直都是一位非常优秀的工作上的这个伙伴呐，因为他你妈妈是会计嘛。然后呢，后
后来这个王维君的加入，你会发现原来他们是从香菇精、香菇酱油，嗯，然后开始拓展之后呢，王董事长又制造出了跟啊这研发出的产品，就是台湾在地的优秀的食品嘛，对不对？然后还一个一个的这个从小的细节连接起来，我们曾经在节目里面介绍过的这个思考方，对，这个是五谷的排骨酥嘛，然后呢烤方。这两个都是也都是去年得那个有英发友善的得奖。那就是有了天曲猪之后，这个发现了这个比较干净的猪肉，然后要用天曲猪的这个猪场里面所生产这个出来的这些猪肉，把它一个个变成健康又好吃的冷冻熟食。这个狮子头也是今天第一次出现在我们节目耶。对，狮子头真的是王董也很喜欢，你知道彰化人都很喜欢圆圆的里面包肉，不管是霸包、霸丸或是贡丸这种，对，所以他对于狮子头，因为狮子头是一个过年大家会吃的年菜，他虽然是江浙的菜，可是他就我记得好多年前他就到处找人家做狮子头让他吃吃看。哦，真的？你可以，你可以，我可以看看。对，这狮子头那个。他的骂完是人家那个贵宾室的，然后这个狮子头也是他会去找人家做，然后他会先去研究哪些做得很好啊，是，然后他买来吃看之后，然后这个也是有一个冷冻包，对，这个叫做这种董事长叫做剪刀经济，包装袋把它剪开来蒸一蒸，这个狮子头它原先长得就这个样子吗？就已经是炸一颗，已经是炸过的，对不对？对对对，是炸过再卤的，还是这已经是做好的时候就已经是炸过再卤？好吃。现在人要叫妈妈在家里面过年自己做狮子头，已经很少了啦。对，好吃。所以它也是一个冷冻即食的狮子头。对对，一包有六颗哦，五颗。好。那你的那个猪肝汤应该过一阵子也可以开发出猪肝汤，我们有那个黄维君猪肝汤做成那种冷冻的，像切下来薄片的，像有点像鹅肝那种概念，就是很薄很薄这样。对，所以我们今天又知道了一个很完整的故事，就是天曲猪它的每一个部位，这个王董事长还有你们第一名店的开发人员都把它做成可以及时吃的这个冷冻产品啦，对不对哈？然后今天的另外一组优惠组合呢，就说了这个高丽菜卷长得很漂亮，因为它有一个腰带哈，它是经典的高丽菜卷嘛，是的。然后呢是鲜肉丸，鲜肉丸有芋头的跟芹菜的，芹菜的，很少人他当时为什么会想到这个鲜肉丸里面放芹菜呀？芹菜是蔡英文喜欢的，总统喜欢，后来萧美琴最近也很喜欢这个，在网络上面已经成为这个热搜的这个故事。芹菜放肉丸，芹菜的味道像很强烈，有的人不是那么喜欢、然后他可能在一些汤品类，台湾的就是点缀的，可是他把它做在丸子里面，像我就是不太喜欢吃香菜、芹菜，其实那个都很好吃。这也是董事长的创意吗？其实芹菜这个鲜肉丸的公司也有提供说这个口味其实蛮受欢迎，那我们就用我们自己的猪肉来试试看。那芋头鲜肉丸的芋角是目前是最受欢迎的，因为它的碱性食品的这种健康概念，还有芋头真的是真材实料的大甲芋头，去切丁然后包进去的。这个鲜肉丸真的好好吃哦，而且呢它放到冰箱拿出来就可以了，反正热一热就可以吃了。还有这个排骨酥，反正你有气炸过就可以处理哈。其实没有气炸过应该也可以。我都是用平底锅煎一下，或是甚至我妈妈的话，我就直接蒸一蒸给她吃这样。好，我们等一下介绍用这个做糖醋排骨哦。对不对？就是陈老师他把它拌炒一下。好，我们等一下介绍。所以今天呢有两个组合，一个就是香菇精啊，这个大麦蜂蜜黑醋，要赠送的是今天的不一样的四家香盟原汁，我保证你带回去跟香菇精一起喝，好好喝。然后还有另外一个组合，这个是3000块嘛，另外一个组合就是天曲猪的这个即食的产品，是高丽菜卷加上鲜肉丸，
鲜肉丸有两种啊，这个芋头跟芹菜，然后是加上五谷的排骨酥，这么大一堆耶，六包哎，嗯，哦，我觉得在家煮饭运动的话，你材料一定要备齐。好，这六包才1500块钱啦，还运费，哦，还含运费，对，我们冷链的运费都很贵。哦，对，嗯，然后还有。料理教室的入场券。那刚才那个香菇精，因为我们已经是经典产品，大家都知道有料理教室的这个入场券，这六包1500块，嗯，是有点哈，非常优惠。董事长不在家，所以总经理啊跳楼大拍卖，0800物超所值，211388，空吧空口0113888，马上回来。好，我们呢新闻放鞭炮，宝岛第一名的第13集的节目，仍然是由王维君啊，第一名店的总经理来给我们介绍第一名店非常精彩的产品，每一个背后都有故事，而且呢它都有一些企业经营上的这个理念的贯彻，还有一些我们外界不知道的一些这个专业上的小秘密哦，比方什么叫做冷链运输，对不对哈？你刚才说了这六包嘛啊，1500块的组合，包括高丽菜卷，包括鲜肉丸、芹菜跟那个芋头的嘛，那再加上五谷的排骨酥，这六包1500块钱还免运费。那王维君刚才跟我们说了，这个冷链运输其实跟一般的运输不一样。嗯，对，因为像这种冷冻的食品呢，就是要保持在零下就是18度或20度的温度，所以。我们的产品做好之后，从工厂送到我们的仓库去，我们有自己的冷冻柜。那出货的时候，客人下订单，不管是打电话或是网络下单，或是在百货公司的销售人员介绍的话，其实那个产品的保存就非常重要，因为它一旦温度不对的话，其实就是很容易就是失去就是真空，失真空或者是直接就是变质。那这个就是非常非常重要，就是产品的品质要维持到非常好，所以我们其实都是除了我们有委外就是像黑猫宅急便的运输之外，我们自己有配我们自己的冷冻车，就是有1.9吨、3.5吨，甚至还有更大台的8吨半的，这样在运输当中就确保我们的产品不会失温这样。所以其实在 COVID-19 的时候，我们公司因为过去做好事多，我们有投资这样子的就是这种就是三种温层的就是运输车，就帮助我们。因为我记得那时候几乎大家都在家里面煮东西，那个宅配公司几乎已经忙翻了，甚至当时的运输人员不是也会有确诊的问题，其实当时是要运送寄东西到家里面是非常的困难，那董事长就发挥了，就是客人的东西我们就帮他自己送这样子。嗯，对，所以我觉得那一段时间是我们非常非常的坚持的，就是使命必达，把客人要的东西都送到他们家，然后他们也会感到很安心这样子。你看，所以一个第一名店不是大家所想象出的，就是一个产品放在这个货架上面就卖给消费者，中间有非常多经营上的这种这个执行上的细节。所以你的意思就是说有些东西就靠你们自己的冷冻车这个宅配到这个订购的消费者的家里面去。 对，因为我们需要多方的来就是服务，不然的话大家都在订货，然后每个运输公司都已经忙翻，他没有办法，可能就是也许你的订单就拖了好多天。那我们公司其实客户很多就是长辈，那他们也喜欢在家里面煮东西，所以我们董事长都很希望就是当天就是今天下订单的话，明天中午以前就一定要收到。对，甚至我们在料理教室的时候寇姐你有去过吗？我们11点半开始，到大概1点到1点半结束的时候，其实我们有一个值班的同事就已经准备好我们的车子，就是你买了3000块钱就可以给连人带货载你回家，连人都可以带一起载回去，这蛮有意思的哦。料理教室还有这个服务啊？对，因为其实我们鼓励大家自己煮东西，那我们也希望你买，可是大家拿不动的话，你要请他，那可以宅配没有问题。那有一些妈妈就是喜欢
我现在就想要今天就拿回家，对，所以你们的这个运输车就可以把人都送回家。对，我们有那个各种不同的运输服务。这第一名店的惊奇小故事就这么有趣，所以呢，去参加料理教室，你放心，如果你买了东西的话，这个会帮你再配回去。如果你东西太多，你想跟东西一起回家的话，那个第一名店还可以把你本人也栽培回去啊。好，刚才提到的就是你买饮食买那个食品的时候，最重要的是运输过程，绝对不能够哈这个让它的温度有变化，否则的话会营养分会影响之外，当然还是卫生嘛，对不对？所以我们提到的1500块钱的这六包哦，高丽菜卷跟那个鲜肉丸、芹菜的跟芋头的，加上五谷的排骨酥，这六份呢是哈优惠价是1500块，还包括运费。对，因为运费其实是不能吃的，那就是直接交给我们的宅配公司。嗯，那我们就是尽量能够吸收的话，我们就是以服务客户为主。好的，那鲜肉丸其实它可以加上萝卜啊，加上那个芹菜啊，或者是做成不同的汤嘛。那高丽菜卷就更是了，那个感觉到你自己家里面就可以有这个自制的关东煮，因为高丽菜卷很好吃。这个高丽菜卷的高丽菜也是你们特别挑的喽？对，因为台湾盛产高丽菜，那其实我们除了这样子单纯的就是炒高丽菜之外啊，其实还有别的做法。那特别有一些农民他们在盛产过剩的时候，其实董事长就有关心到，所以他呢在选这个做高丽菜卷的时候，他也觉得这个可以把它收购过来，然后做成比较不一样的就是这种美食。那刚好也跟我们台湾人很喜欢关东煮是很好的这样子一个搭配啊。对，所以呢这个高丽菜卷我要把它拿起来，它不要掉下来哦。这个高丽菜卷的好处是它真的长得很漂亮。我要一直说它长得很漂亮，上次我就说它很漂亮，你看它的每一个大小都要一样的，然后每一片高丽菜都要完整的，对不对？然后中间还有一个腰带，这个是非常经典的。好，今天为各位介绍这个高丽菜卷哈，跟那个鲜肉丸跟那五谷排骨酥的组合，然后1500块钱加上运费。我们刚才解释了这个冷冻的产品冷链的这个运输第一名店的董事长王一郎先生也建构了自己的这个系统嘛，对不对？好，还有五谷排骨酥可以做成糖醋排骨。对啊，因为其实大家知道我们那个老师陈安琪老师最会做家常料理，所以我们也经常跟他分享，就是董事长又开发了什么新产品，譬如说是像狮子头哦，他老师就会说狮子头直接又是用这样白菜，直接用电锅蒸，对，大白菜用电锅蒸，把它放到电锅里然后加白菜，对对对，完全不需要再做太多调味，而且大白菜也会很好吃。对，那五谷排骨酥的话，老师就开发了，就是糖醋排骨也是一个华人的这种，或是一些美国人也对于糖醋排骨这种很喜欢哦，所以他就用万能醋就可以了。对对，那因为那个糖醋的部分其实就可以用这个日本的万能醋啊。你们的万能醋就是真的是万能的。那它是有经过按摩的这个前腿的猪肉，所以你吃起来就是谁帮他按摩？那个做这个排骨酥的工厂在前置作业，而且是按摩，这个要用人工的，这样子是用人工序的，人工方式。而且它的肉真的颜色好好看哦，对不对？这个五谷排骨酥，所以拿出来你把它用煎的或是气炸锅把它这个加温之后，然后再放万能醋，然后其实万能醋要有点就是有点勾芡嘛，你可以再加一点浓一点的话，你可以有点像类似番茄酱的，或是公司也有这种洋葱酱，就是有点酸甜酸甜的。然后你再加一点太白粉，把它做成一种糖醋酱汁。今天这个糖醋排骨是陈安琪老师做的嘛？对，然后这个老师特别也用这个万能醋腌的这个小黄瓜，他在节目介绍我。
这个我做过，嗯，很简单、啊。看我上礼拜的，现在你的产品，对、嗯，我们都还拿出来。我没有那个拉链的那个袋子，夹链袋，然后放那个小黄瓜，放万能醋就好了。我们节目一开始的时候跟各位讲过，今天要介绍看起来很平凡的万能醋，它这个万能的使用的方法，它可以做成这个。这个不是面团哦，这个是 cheese， ricotta cheese， 真的，这我昨天晚上做的。这个，你看，确定真的？你确定是它跟它组合起来就变它？对，非常简单。好，它叫牛奶，它叫万能醋，嗯，然后两个组合出来变成它。对哦，自制的家庭用的 cheese 啊，怎么做呢？这个还蛮好玩的，因为今天我们在现场啊、没有那个锅子啊、用讲给大家听的，你可以一边弄，因为我觉得这个连我都会做的事，各位观众、各位听众，你应该会做，嗯，要不然我们就拜托王董事长自己也卖这个 cheese 给我们好了，所以。王董不吃 cheese， 我这是我们年轻一点的人。好，我有吃，我有吃，我有吃。好，这个叫 ricotta 的那个 cheese 的做法，对不对？对，因为牛奶跟醋其实它结合起来就是有那个产生一个化学作用。那外面的 cheese 呢？台湾没有 cheese 嘛，一定是从国外进口。那路程那么远，那可能里面也要再加一些就是防止防腐的。嗯，所以其实我觉得台湾人的饮食习惯 cheese 不是生活中的主食，但是我们把它做成有点像清爽的沙拉。等一下 Coco 姐可以挖起来，就是来沾饼干啊。哦，对，我们可以看怎么吃。但是你要告诉我们的是，嗯，就是把牛奶跟呢万能醋是1:1。对，我们公司的牛奶是那个绿营牧场嘉义，这也是神农奖得主。我们公司第一名店开店的时候，老板就说他要卖牛奶，我们就去找，对，然后董事长就找到了这个嘉义的严老板的，他是用那个以色列牧场管理的系统在，所以他的每个牛的牛乳都非常的营养，嗯，对，那一瓶大概是快要1000cc， 嗯，就一瓶直接倒到锅子里面，然后把它稍微滚。要把它加热，嗯，加热，但是你要小心啊，因为牛奶那个热了之后，如果你不管它，它会这个对一直冒泡泡，冒出来哦，嗯。那个火如果太大的话，它会溅出来。对，所以要小火。因为我有这个经验，所以你把那个牛奶加热的时候，要很温柔的在旁边看着它。对对，嗯，然后它起小泡泡。对，起小泡泡就可以加这个100cc 的。万能醋哦，是1000cc 的牛奶加100cc 的万能醋，嗯，这也是这个日本公司教我们的哦，是哦，嗯，对，这个万能醋是来自广岛，对，嗯，广岛地区的这种水质非常好，这样哦，是，哎，100cc 放进去，那请问你那个要关火了吗？对，你就加进去之后，你要搅一下，然后继续开火，然后在它小滚一阵子，大概差不多。5到10分钟，你可以关火。关火之后嘞，它会开始出现这样子，有点结块，嗯，就是有点碎碎的。那你要用一个勺子把它稍微过滤的概念，哦，捞起来，然后放在比如说一个另外一个盘子或是碗里面，嗯，然后就让它稍微沉淀一下，或是一个纱布也可以。哦，就反正就把水分啊，把它滤掉了，对对对对，然后它渐渐的就会成型，对，变成那个。cheese 的原装瓶嘛，对不对？对，那你可以在就是有的人他会再加一些就是延展性，那我们没有加任何东西，嗯，所以你要是用汤匙或筷子这样，它是会有点碎掉的，对。哦，它是比较原始的，因为它没有那个，对，嗯，哦，那你就冰在冰箱冷藏，第二天就会变得比较凝固了，哦。啊，然后就变这样子啦。对，你连揉搓揉都不必理它。对，哎，我有今天有带那种，你可以先吃看原味。嗯，它是甜甜的。对，因为这个万能醋本身有盐巴跟甜的味道，嗯，所以你可以感觉到有点自然的甜。嗯，很好吃，可以当零嘴。而且这样子的 cheese 钙质也很丰富。而且，但你这个牛奶要比较纯的牛奶吗？我觉得成分无调整的牛奶。对，比较重要。对对，哦，这好好吃啊，哦！
可以来磨饼干啊，对，嗯，还有那个小黄瓜也可以，因为它是万能醋的关系，嗯，对，所以万能醋本身里面的那些这个味道都会出现在这个起司里面呢，对不对哈？然后嗯，这个好有趣哦，就是这个起司的味道，嗯的那个口感非常非常好，嗯，你半片我半片哈，好，哎，我就喜欢吃这个啦，饼干跟起司放在一起多好啊，就直接沾起来，对呀，啊，就直接来，这个起司长得也很漂亮，嗯，挖起来吃，耶，yeah ，就当那个下午点心，嗯。所以它不会牵丝啊，对不对？嗯嗯，很好吃。你知道吗？把那个大麦蜂蜜黑醋，嗯，跟牛奶放在一起就是 yogurt， 我们在节目里面做过了。嗯嗯，这超好吃。嗯，像王董他就可能对这没兴趣，但他可能对糖醋排骨。那我们有时候也要开发一些年轻人的。但是这个万能醋跟那个牛奶的这个组合还蛮有意思的，啊嗯，而且是独一无二的这个起司的味道耶，对不对，嗯，对，因为当时王董在找这个醋的时候，他发现日本人是只是把它当做一种用途，就是腌制叫做一种中文叫鹿桥，就是一种南部，嗯，台湾好像有一种像蒜头一样的，哦，就是腌制物。那可是董事长说，你既然能腌很多东西，为什么不取名叫一个更广泛？所以这是董事长自己取的名字，叫万能醋。他把人家这个醋改名字了，哦，因为日文是叫蓝鸠，就是路桥的意思。大家还可以看到，哦，对，像，哦，对，哦，对。然后因为日本人就是萝卜大根，还有其他的就是简单小黄瓜、红萝卜这些。董事长就说，那你每天都可以用，你就讲功能万用的万能醋，对，厉害了，每天的故事都好精彩。今天节目的关系，我们最后就在起司这么样的完美又温柔的这个口感当中呢，要再提供给大家一次优惠组合。好，今天呢是由王总经理告诉大家喽，0800211388，好，相反打来，大买将哎。大麦蜂蜜这个黑醋之外，今天的赠送产品不是肉松啊，是香檬原汁，嗯，这个可以跟呢香菇精一起喝，也可以跟蜂蜜一起配合，是非常非常好的产品，而且是我们屏东的在地的台湾的小农的，这个一条龙出来的产品嘛，对不对？那更别讲我们的六个组合，这个468马高丽菜卷加上鲜肉丸加上这个，五谷的排骨酥，然后这个万能醋刚好也是现在做活动，我们在好事多有做促销活动哦。它原来一瓶多少钱？嗯，它原来在好事多是我记得是275块钱，它现在是7月15号到25号，就是特价215。所以其实我们很多会员，我们都会收到简讯，我们会发简讯给我们的会员，嗯，就是我们自己的会员，就是虽然这是我们卖到 Costco， 但是我们也希望把这个好康告诉我们的客户，这样他们也可以去买。所以只有在 Costco 才可以买这个价格啊？对，因为其实 Costco 是一个量贩式的，我们刚才有签订一个年度的促销合约，哦，是对 Costco 跟第一名店哈，曾经这个创下黄金芝麻酱的超级的数字的这个成绩嘛。好，今天好精彩哦，好，非常谢谢，我们今天又吃到了不一样的东西。刚才讲到那个狮子头，将来有机会我们再继续为各位介绍。这个王总经理呢负责拿这个手板，好，我们两个一起讲电话号码来意耶哈，0800011388。下个礼拜六再见喽，谢谢。